道你人分分都不会好啊。如果你家里有人是一直咳嗽啊，然后不会好的话，你要注意听啊。第一个啊，长期莫名其妙的感咳，有没有这种人？有没有这种人？到晚上的时候就控制不到，睡觉去的时候，哎呀，晚上睡觉的时候才会咳嗽，就咳到半死，痰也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变异性哮喘这个东西，就是你一整天都不会咳嗽，晚上睡觉下去的时候就会咳。其实这个什么原因？比如呢，灰尘、螨虫、花粉，还是空气一下冷一下热，导致慢慢影响到它变成变异性的哮喘，可以明白吗？所以这种情形哦，第一个要把过敏源给处理掉。所以如果家里养的那些狗狗、猫猫，没有可能丢掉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不要抱在一起睡觉，最基本不要抱在一起睡觉，它的毛哦多多少少都会影响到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也是干咳，它不跟白天晚上的事情完全不关系，但是呢，一躺下去就咳嗽了。有没有这种人？有。然后这咳嗽药水几个月都没有可能好，这鼻子敏感的药也不会好，这葫芦汁也不会好，因为这种哦，你要注意看啊，躺下去就咳嗽的人啊，我可以教你们一些方式去 check， 是不是时常会胃酸倒流，一吃一些辣的刺激性的食物、油的东西哦，就已经反胃了。这种他的咳嗽一定是严重的，为什么呢？食管炎啊，他的胃酸倒流。所以这种人哦，一躺下去就咳嗽，这个呢你要去看消化系统科，而不是去看那个耳鼻喉支气管这种呼吸道的科，明白吗？它是胃酸倒流所引起的。第三种啊，这种通常是在比较大年纪的人的身上，这种哦，他本来好不会有事情的哦，但是哦，他可能会伴随着一个东西叫做血压高。OK， 血压高哦，它会有一种药物，不管是什么血管扩张的啊，还是治疗高血压啊，还是让血管可以放松的这些药物，它都可能有一个成分哦，会导致哦敏感，会一直想咳嗽。这种是什么？药物不对，换药就可以了。第四种，这个就很多人 COVID 过后 ，S 流感过后都会影响啊，就是突然之间发烧发到很烧，过后哦就可能吃了一些抗生素，然后好掉，可是他的咳嗽不会好，一直都会反反复复啊。不是不管躺下来坐住，不管早上晚上，这个是因为他的肺部弱了，他这个是他肺部受影响了，所以哦才会这么容易咳嗽，一直咳嗽不会好。第五种啊，就是哦一直喉咙痒痒咳嗽，然后喉咙总是会有东西这样，然后就会有痰，会有闭水，这个明白啊？尤其是早上起来啊，就一直这样子，一直会塞了，然后晚上睡觉躺下去的时候也是会咳的。可以明白吗？然后睡觉晚上嘴巴才开了，这种呢是鼻子敏感，属于鼻窦炎的问题，造成鼻水倒流咳嗽。所以明白吗？单咳嗽都可以分这么多种。所以为什么很多外面的医生咳嗽药水，知道你人分分都不会好啊？